能抱吗？不能。不能还往我身上靠。你今天回来的比上周早啊？想早点见你啊。你打火机挺漂亮的。还可以。你的呀？借我看看呗。你听雪飘过的声音，让这个冬天动了心。好甜，空气里蔓延，用一句晚安梦里见。 Lynn, so can we wrap your stuff? Yes, please。我们要走了。爱一天一天连成情感的线，像雪一片一片。你今天坐了多久的火车回来呀？火车快4个小时，加上等大巴、等地铁这些赶路的时间，大概6、7个小时。那你每周往返要12、13个小时啊？差不多。这时间都快能直飞回国了。让这个冬天动了心。好甜， Hi there. 空气 Can I 里 use this 蔓 table? This is Lynn's table. Can I use that? 用一 Nope, 句 no, you 晚 can't. 安 This is only for his girlfriend. Come on, man. He's not here. Can I use that? 你听雪飞舞的声音，给爱情刻了能抱吗？嘉宾。不能。许愿下一秒出现，用一个拥抱画个圆。不能还往我身上靠。这堵门口了，这太窄了这儿。